Hello， 大家好，我是按摩职人 Mr. Tan， 今天要来分享五个你踏进按摩美容传统整复推拿业前一定要知道的事。为什么会拍这支影片呢？主要是因为有网友在我的国家证照传统整复推拿技术师系列影片下方留言说，按摩职人你好，想请教你一开始是先去按摩店工作后才自己开工作室吗？这位网友目前27岁，想转职按摩业，以后想开自己的按摩工作室，他想问我会建议先去哪一种按摩店学习呢？他觉得大间的好像都需要绑约，希望我可以做一集影片分享我的经验给想进入按摩美容传统整复推拿业的朋友们，为大家解惑解惑。所以咯，因为这位网友的许愿，我就拍一支影片来回复这位网友的提问。不过我这边除了这位网友的问题外，我又补充了几个对这行有兴趣的人常常会问我的问题，希望在看这支影片的你们可以更了解按摩美容传统整复推拿业的实际状况，作为你们转职前或是创立个人工作室的参考。一共有五个问题，我们一起来看看吧。第一个问题，我做多久才自己出来创业开个人工作室呢？这部分就要从我的经历开始说起。我目前从事按摩工作已经有10年咯。我在2012年以前其实是在台中科学园区当制程工程师，因为我的身体不好爆肝了，毕竟我的天职是法师嘛，用法师的身体去当肉盾是不对的，有玩过游戏的人就知道嘛。所以我在2012年8月拿完分红奖金离职后，9月就到澳洲打工度假 working holiday， 寻找自己的梦想，顺便休息调养身体补血补膜。因缘际会之下接触到按摩，发现可以帮助人，做起来很有成就感，从此喜欢上按摩这个工作。而且按摩工作在澳洲打工度假的平均薪资里面，相对其他行业算是不错的。以当时2012年澳币对台币大约30:1的汇率换算下来，我的平均月薪大概是10万块台币。我在澳洲墨尔本、雪梨不同商场里面的连锁按摩店工作过，总共做了1年6个月。当时回台湾前的外国指定熟客还蛮多的，我觉得自己的技术似乎还不错，于是在澳洲待满2年后，2014年9月回到台湾就决定创业。于是我整理了家里一个房间，就开始了我的按摩工作室事业咯。所以这个问题的答案就是，我实际上是在澳洲连锁按摩店里工作了1年半，回到台湾就直接开个人工作室咯。如果你想要知道更多我从澳洲回台湾的创业细节，以及有兴趣学习个人工作室的网络行销技巧，参考看看我是怎么做网络陌生顾客开发，打造自己年收100万的按摩工作室。你可以在影片下方的说明栏点击免费索取连结，或是扫这个 QR code 去索取我精心为大家准备的培训影片吧。这60分钟的培训影片跟国家传统整复推拿技术师的证照系列影片一样，都是免费分享给大家的。不过这个培训影片是有时间限制的，我不确定我什么时候会下架它，所以大家有空有兴趣就赶快去看吧。再来是第二个问题，为什么我回台湾就直接开工作室，而不是先到台湾的按摩店工作呢？这个问题主要有2个因素，一个是台湾按摩店每月工作时间太长，另外一个因素就是台湾店面里的按摩师、整复师、美容师的薪水普遍不够高。怎么说呢？从工作时间来看，在澳洲因为我是在商场里的按摩店工作，所以基本上不管平日或是假日，工作时间都是早上9点到下午5点，工时8小时。只有每周四或周五工作时间才会是早上9点到晚上9点，休假的话基本上是每月可以排休6到8天。但是在台湾的按摩店面，大部分店家每天的工作时间是10到12小时，每月也可以排休4到8天，看你跟老板讨论的状况。所以从整体工时来看，澳洲的工时比台湾的工时少一些。不过在澳洲，我的店长随时都会补充免费的吐司、果酱、零食、牛奶，方便我们这些按摩师肚子饿的时候可以补充体力。这部分我就不知道台湾的店家有没有提供这些福利了，有的话可以帮我在下面的留言区留言，让大家知道一下。再来是最重要的第二点，薪水的问题。我刚刚有说过，我当时在澳洲的每月薪水平均是台币10万块，周薪平均是800块澳币以上，店家保底的周薪是450块澳币。一般澳洲按摩店面的薪水计算方式，澳洲打工度假的按摩师抽成是 45% 到 50% 居多，有熟客指定也会有绩效奖金。我当时的薪水都是拿 45% 抽成加上熟客绩效奖金的，而澳洲当时一个小时的按摩费用是60块澳币到100块澳币，也就是当时的台币1800块到3000块。一小时我抽成最高是台币1350块。而现在澳洲就我的观察，10年过去后，按摩师的薪资也在上涨，有很多按摩店家的按摩师周薪都有破千澳币以上的薪水了。
而台湾目前基本上大多是按摩师抽成 60%， 有熟客指定也会有绩效奖金，也就是一个小时台币800的按摩费用，按摩师实拿480块。根据104人力银行截至2023年1月30日的统计数字，受雇的按摩师、整副推拿师、芳疗师、美容师的平均月薪是坐落在4万到5万。当然也有一些按摩师牺牲自己的休假，用工作时间和生命换来每月10万块以上的薪水，但大部分的人就差不多是4万到5万这个范围。所以基于工作时间与薪水这两个因素，我回台湾创业时一开始的选择就是平日先找一份朝九晚五的工程师工作当做副业，利用晚上与假日发展我的按摩事业，整体时间比较弹性，每月平均薪水也会坐落在7万块以上。再来是第三个问题，请问按摩学多久可以上手呢？以我在澳洲培训26个学徒的经验，一般学习历程与时间基本上是一个月可以学会指压、油压、全身按摩以及脚底按摩，第二个月开始会有零星的熟客指定，半年后会达到平均水准，大约一年后可以达到平均水准以上，这时候熟客指定通常会变蛮多的。不过在澳洲，我是自己有规划一套培训系统，有步骤的推进学徒的学习进度，所以我的学徒可能会学得比较快一点。不过说真的，按摩学多久可以上手这件事，你真的要靠自己努力啦。所以上面的学习历程与时间，大家就以这个为基准参考看看吧。接着是第四个问题，网友目前27岁，想转职按摩业，以后想自己做工作室的话，学按摩或整副，到底要去养生馆或店面学，还是要到整副推拿的工会或协会学呢？基本上按摩、整副推拿、美容、芳疗的学习，如果你是一个完全没经验的人，我一律会建议直接到养生馆、店面、传统整副推拿馆应征，直接实战学习，因为这行是很吃练习与经验的。你按过越多不同体态的顾客，练习量才会达到一定的门槛，你的技术才会慢慢变好。当然，如果你现在还在自己的工作岗位上，想学习按摩，未来打算转职，你可以利用工作之余的休假时间，先到传统整副推拿的工会、协会询问课程，学一些基础的手法，到时候你到店面应征的时候，有一点基础，你也比较容易突破学徒的学习时期嘛。这边我要强调一点，当你处在学徒时期，每月赚的钱一定会比较少，所以最好在转职前先准备半年的紧急预备金，这样你才能够放心专注学习，不然转职后心里会一直担心自己存款不够，没办法应付平日的生活，这样的心理状态，你的学习效率一定会不好。接着以开个人工作室为目标，你在转职前或是转职初期，一定要开始计算个人工作室创业的风险，计算好风险后，你才会有目标，有了目标，你才会开始积极的朝目标迈进。基本上等到转职一两年后，你的熟客指定通常会越来越多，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决定离职的时间点，并开始着手个人工作室的创业了。关于个人工作室创业的风险计算，记得去看一下刚刚说的免费培训影片，因为内容很多，所以这边就不赘述啦。接着我们就是最后一个问题，有没有人开个人工作室，有做按摩又有做整副的？当然有啊，现在很多个人工作室都是有很多服务项目的，有些人有做按摩，同时也有做传统整副推拿，有些人还会加入美容、美甲、做脸等项目。其实有很多个人工作室都有提供5种以上的服务项目，以为这样就能把顾客预约数量做多做大，但是个人工作室其实只要有1到3个服务项目就够了。不过大部分的个人工作室创业者，因为都是从养生馆、传统整副推拿馆、美容店出来的，所以很直觉的就把自己所有会的服务全部都列出来。服务项目越多，对个人工作室有很多坏处，除了造成自己的管理负担外，还很容易让顾客觉得你不专业。好，以上就是你们踏进按摩、美容、传统整副推拿业前一定要知道的5件事。如果你想要了解更多关于国家按摩技术师考试资讯、按摩技术交流与按摩工作室创业经验分享的话，欢迎加入我的 LINE 官方账号 FB 免费交流社团。如果你想要了解按摩、整副、美容个人工作室该怎么创业，要怎么在创业一开始就打造源源不绝的陌生顾客开发系统，让你达成年收百万按摩工作室的里程碑，你可以报名我刚刚说的60分钟免费培训讲座，听听我的创业故事与行销策略，听完相信就会有很多创业灵感与想法，提高你按摩、美容、传统整副推拿个人工作室的创业存活几率哦。我是按摩职人 Mr. Tan， 我们下次再见哦，拜拜。